打破了过去的传统，不是说一上任对中国就非常的不友好，而是说比较奥巴马总统还是比较友好的。所以说奥巴马总统在亚洲方面呢，他是有一个好的起点，没有进入了过去的那种恶性循环，所以呢他也有很多的机遇。那当然你也提到过说他还是任务还是有轻重缓急的。奥巴马总统他现在的亚洲之行也传递出许多信号。首先呢，他会要跟他传统的盟友进行更多的接触，比如说日本和韩国。盖茨也最近去日本讨论了国防的这种合作。他还有就是这些本届政府还有许多别的努力来改善他与这些盟友的关系。还有呢，就是与新兴国家的一些关系的改善，比如说中国和印度。第三呢，就是减少一些热点问题的热点地区的一些问题，不管是比如说台湾海峡的问题还是北韩问题。那么最后呢，可能也是一个很显著的变化，就是要加深美国对在东南亚地区的这个接触。克林顿国务卿去访问亚洲的时候，他也去了东盟的这个秘书处去访问，所以他也传递出一个信号，说他会继续来参加这些会议，可能奥巴马总统也会去参加这样的会议，他会在当地呢用一些多边主义的政策。中国北韩的这种关系也是奥巴马政策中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在这样的双边对话中，为什么美国之前不愿意与北韩进行双边对话呢？是因为他必须要考虑到他与盟友的一些共同的利益，他不可能说就跟北韩进行谈判而日本韩国无法接受这种谈判的结果。所以在这方面呢，他们是非常小心的，是要有很多的这种协调的工作在里面，所以才没有与北韩迟迟有这种双边的接触。刚才你提到就是美国呢，这次奥巴马总统访问中国的时间也是对亚洲其他的一些国家同时也进行访问，特别你提到这是美国的传统的盟友韩国和日本。那我们注意到实际上日本现在刚刚更换了一个新的首相，这个鸠山首相啊，在一上任那就舆论界就说呢，他可能要改变对美国的一些政策，他可能要主张呢去更多的和亚洲国家和亚洲地区的这些国家呢去进行更多的合作。你觉得这日本的新首相会不会对奥巴马总统的这样的新的亚洲政策会带来一些挑战？每一个新政府他都会有他们自己的一套理想或者说他们的希望。奥巴马政府然后鸠山由纪夫首相他也有新的他的政策对日本人来说是很具有吸引力的，他也有很多的这个希望，他说不仅是在地区还是在全球都要给日本创建出一条新道路。那我们现在要看的是说这些政策哪些政策是可行的，哪些政策没有那么可行。他说美国和日本的关系是很重要的，他可能要重塑这样的关系，但是我们不可能看到一些这个非常巨大的变化。当然还会有在日本和美国之间对于军队方面比如说建立基地方面还会有一些谈判，在冲绳啊等等这些美国驻地，他也表示了他的一些意愿。当然美国也不愿意再去重新谈判之前已经谈判过的一些内容。但是对于美日之间的关系我虽然不是这方面的专家，那就是你从长期
刚影来看，它不是一个照定时照片，而是一部电影。嗯，我们回过头来接着谈。我现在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免费电话号码，这是美国之音从美国首都华盛顿现场直播的时事大家谈节目。我们正在讨论的话题是奥巴马的亚洲政策以及美中朝三方关系。在华盛顿演播室参加节目的是尼克松中心的中国研究项目主任唐安竹。那么听众和观众朋友现在就可以拨打美国之音的免费长途电话，向来宾提出问题或者是发表您个人的看法。下面是参加节目讨论的具体方法。拨打美国之音免费电话的方式，请您先拨10810或者拨108710，再拨866-837-5161。好，再次提醒大家，除了通过短波电台和卫星电视接收美国之音的节目以外，你也可以登录美国之音的中文网站，用现场视频来收听收看我们的节目，并且浏览其他最新的报道和影像资料。下面是登录美国之音网站的具体方法。美国之音中文部网址 www.voachinese.com， 美国之音中文部电邮 chinese@voanews.com。 Welcome to the Voice of America in Mandarin。 这是美国之音的中文广播。世界局势变幻莫测，美国之音广播电视网络24小时追踪，为您提供最新消息。东南西北天下事，事事报道，客观详实公正可靠。请收听收看美国之音的广播电视和网络报道。好，欢迎回来。我们现在线上已经有一些电话，接几个电话。好，第一位是湖南的网络观众张先生。张先生你好。嗯，林生你好，唐安竹你好。我认为这个美中朝的这个主要的问题呢，主要是美中的问题，就是美国和中国在朝鲜半岛争夺这个势力范围，发生了。这个涉及到的是美军撤出南朝鲜的问题，如果美军不撤出南朝鲜呢，中国是不肯就是严厉的制裁朝鲜的这个核武器的问题。因为它中国和朝鲜是一个唇亡齿寒的关系，它不愿意失去一个盟友。还有一个就是美国这个朝鲜问题和台湾问题也是有关系的，就是美国应该向台湾要停止向台湾出售军售，中国那么才能够停止向北韩这个给军事援助。我的认为呢，就是中国和美国的应该呢，美国对朝鲜的犯了一个不负责任的错误，就是呢，当年和苏联把朝鲜划分一分为二，划分为两个国家。应该让北朝鲜成为一个中立、统一、民主、自由的国家，这样才能解决朝鲜的问题。好，我的观点说完了，谢谢。好，谢谢湖南的张先生。你怎么看着湖南张先生的看法？Very interesting development. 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发展。在节目开始之前，我跟你聊过，说到美国跟中国的这种接触的程度。要舒塞侯将军，他现在在华盛顿，这本周在华盛顿，他与政府的官员见面，与国防部长见面，也还发表了这个讲话。他也与在华盛顿以及在泰总的一些美国的军事的官员进行对话。那么之前呢，在杭州我们的商务部部长还有农业部长等等还有贸易代表都在跟中方的同事在进行对话。那么在多种层面，在任何一个时候，美中都有这样的接触和对话。那么在某些领域取得了许多进展，有一些互信，但是有些地域却不是这样。比如说美中之间的军事和军事之间的关系呢，就远远不及这个民事方面的关系那么好。这个中方的将军呢，他有两个信息要传达。